大家好，我是小卢。今天来走明凤古道，我们从义民庙这方向前往明凤古道。这里有导览图，我们从明凤古道会到关公亭，再走南长城步道接绿色古道，回到义民庙 O 型一圈，再来会到新凤吊桥。要从新凤吊桥这走过去。明凤古道也是彰支细路路线的一部分。接着就看到一片紫色花海，也太漂亮了。周围还有可爱装置艺术。路边旁有明凤古道指标。再来就到了明凤古道登山口了。我们今天是从义民庙这的明凤古道走到关公亭。此步道多为上坡路段，步道还可到云洞宫、明凤古道另一处登山口哦。但我们今天只会到关公亭，再走南长城步道，并会走过木栈道步道。再来就到了明凤古道情人谷，从情人谷这往上走，等会就会从情人谷旁边这下山，上去就会到了妆化亭。步道旁有明凤古道字样，再来就到了忘忧台。接着坡度继续往上，一路石阶向上前行。接着就到了宜兰湾，是古道上的转弯路段。再来就快到了关公亭，等会就会接走南爱永古道。上来关公亭有石柱写着古道路口。抵达制高点关公亭，这里是明凤古道的制高点。离开关公亭，就走南爱永古道。走过木头小桥，就到明凤山了。南爱永古道可串联明凤古道，形成 O 型环走。
古道也会经过樟树坪。到了这里，就要准备接走绿色古道下山。绿色古道是明凤山古道群中的一段路线。再来就会接走延平古道，经过已荒芜的古厝。步道这处旁有一棵高大的树木。这天在明凤古道还遇到山羌牙，觉得很不可思议。再来就从情人谷旁走出来咯，很快就一路走出明凤古道登山口了。再度回到紫色花海田，再来就来到南庄老街吃午餐。南庄老街周围有座康济吊桥，最后找了这间来吃午餐。还有来这间店买窑烤面包，并到南庄老街上买古早味饼铺。南庄老街周围有桂花巷，在街上买了罗妈妈桂花酿，回去泡茶喝。今天就结束我们明凤古道之旅。喜欢影片朋友帮我按赞订阅，我们下集影片见，拜拜。